大家好，我是小七。那今天呢，是我们132路来到了位于苗栗的天晴野社露营区。这里呢，就是云海季最佳露营的地方，因为它非常的漂亮。在云海出现的时候呢，但是呢，请看看我后面，哇，啥都没有。云海绝缘体不会这次哟。那刚刚这样一路开车上来啊，我必须说，就是它不是一个很好搭的安营区，就沿路可以看到，一台车呢可以经过的这个路段还不短。它到营区里面的路况呢，我觉得也挺陡的，但是漂亮的美景呢也还算是蛮值得的。然后阿三一直跟我说啊，不用怕，不用怕，我们有4区，所以真的是露营人啊，真的，我觉得4区还蛮重要的，因为他刚刚这样子上来，真的是油门踩到底，没什么吃力的感觉。我们今天搭的地方呢是 VIP 营位，然后它就是2站，然后好雾哦，云海到底啥时候出来啊？我们今天呢已经下午才到了，为什么你还要搭这么难搭的帐？出来透透气啊！我们已经睽违1年吧，将近1年，近1年没有搭它，在抱怨大家出来透气，跟隔壁那里一样，真的。他也是在抱怨，很久没见的，总是要出来见见人，就是遛狗的概念啊。好不好笑？来换一发。请问你今天要搭几次？上次你搭了3次吧？大概花了1个小时在复习，就是这么认真。今天跟我弟一起来露营，然后但是呢，他们昨天睡地上，就是亏了这位姐夫忘了给他营住呢，眼泪差点流出来，真的好可怜哦。我来看一下他们昨天是怎么弄的，就这样，这样也很合理耶。草地旁边，对啊，就是比较低了点，但这个感觉还行。你们要听听看你现在讲什么？就是你手放出去之后，就感受到大自然的草地。我感觉我真的在装，就似乎有蹲下去帮忙弄些什么，但其实啥都没做。你根本就啥都没做啊！你就是真的啥都没做啊！它前面的雾气散开了，但是也没有云海啦。它这个天晴也是啊，是真的挺漂亮。它就是一阶一阶这样下去，然后如果云海满出来的时候，它就会在这里，就会看起来非常的漂亮。眨眼，他这次完成了1次就 OK。这告诉我们什么？就是看影片很重要，一定要在出发前再复习一下，好吗？对对对，你不要太现在知道了有自信，不要太有自信，你没有自信的本钱呐。好的，我们终于搭好了，才刚摆好，就是1字形的桌子，然后椅子就在2旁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小板凳。简简单单露营啦，轻轻松松。好啦，欢迎收看败家系列。这个败家子儿呢，用败家的一个东西，这很白目哎！你去日本扛回来的 Coleman 的那个烽火台呢？他已经不受宠了。真的500卖啦。500，嗯啊500贵了吧？它真的看起来很不牢固哎。真的，它会不会等下烧一烧，然后就对就散了？哈，就这样。就这样，是不是吓破你的胆？我觉得这就跟他看到我买包的那个一样的表情，我送给他，完美，傻眼。我好会买，这个我觉得很赞，而且我还买了一个劈柴神器，还没用过哦，因为他每次劈柴呢，上次砍到自己以后，他就非常的害怕。就真的怕了。到底这个劈柴神器是多厉害？对，网络上介绍好像很猛，所以我来试试看。尴尬，我靠！怎么会这样？你是要撑到明天才会裂开吗？怎么会这样？不可能吧？他又被骗不可了能。发生这种事情吧？完了，谁来救救他？我觉得应该是人的问题，拜托你不要再买了。哎，你问隔壁要不要500收？全新哦，9成新，刚刚敲了一下8成新，立刻跳下，好好笑哦！哎，他裂了，他裂了。好了好了，哎呀，突然觉得好用了。没有吧？我们呢都会用这种就是不用接线的灯，真的是架起来打开就亮最快，所以我们有1盏、2盏，然后外面还有1盏、3盏，真的很方便。今天第1餐是啤酒鸭，辣的，用
用完，垃圾就直接放进去。还是要说它很好用，但它没有在卖了，它停产。这是我的啤酒鸭。VIP 营位有一个很棒的地方，就是它是2灶用1个卫浴，我觉得很棒。但是他们这边离冰箱就超级远的，小冰箱真的超好用的，给它几个棒，现在在团购中，需要可以买起来。啤酒鸭，你要招冰块哦。好香哦！我们在烤棉花糖，然后是非常开心的烤棉花糖。它烧起来了。然后后面就是云海，希望我们明天早上也够幸运，可以看到非常厉害的云海。Good morning 啊，各位！但是呢，今天云海还是跟我没有缘分。我现在呢要来弄早餐，我们今天早餐呢是茶碗蒸，然后你再直接丢进去。好了，3盒。做另外一道早餐，就是这个新英格兰堡，然后加奶油，它会超好吃。还有这个。再加上茶碗蒸，就是完美早餐了，完成。茶碗蒸热好了，他们在打羽毛球。我要给爸爸烤，我是真心的。女儿叫你烤啦，我是真心的，我是真心的。她真心的嘞。真心的，我不是因为这个要练不到2分钟，然后就说他。然后呢，我来帮大家介绍一下营区。今天呢，我们搭的地方是这边最高点的 VIP 区。那在我身后呢，就是它的厕所。厕所它就是蹲式的，然后洗澡的地方。那它没有附沐浴品，所以要自备。然后这边呢，就有一个架子，然后吹风机跟镜子这样。我觉得算很不错，不用爬下去。那可以看到啊，它上来的路呢也真的是不是很好看。昨天弟弟就在这边，就是有点滑轮，稍微的吓了一下。那 VIP 区的话呢，就是这样子2张，然后看的景观呢，因为是制高点，所以景观真的很不错。那这里呢，它是梯田式的，所以它就是一层一层一层，然后我觉得它每一层都相隔有点大的距离，所以它就会看起来更漂亮。VIP 区走下来呢，这里呢它是1区，然后它前面就有一个浴室。这里呢就是 D 区，它这边也有一间浴室，所以是蛮方便的。那可以看得出来啊，它车都是不能进草皮的，所以它有特定停车的地方，也都附有拖车，可以把你的装备运进去。冰箱开门，哦，它就是这样子，这样，然后来参观一下他们的卫浴啦。它这边做了一系列的木柜，让你可以把东西放在里面，但是不受这个花洒的影响。哇塞，银主很可以耶，很舒适的这个卫浴空间，超厉害！这应该也是我第1次看到有这种化妆台灯，会不会太屌了？超强的！厕所呢，就是有蹲式，然后也有坐式。银主都清理得非常之干净，而且它本身呢装潢也非常的好。不得不说啊，它的卫浴真的是还蛮厉害的。那这样看下来啊，突然觉得坐在D区还不错。你看它完全不需要不用爬的，然后就可以到达浴室、冰箱跟洗手间，方便。这里是 C 区，这样子就是 C 区望去的视野啦。这里呢就是一个停车场，大部分的车会停在这里。然后这一区呢是 B 区。B 区也是有一个厕所的。B 区的 view 长这样啦。下面这区呢就是 A 区，其实它也不错啦，就是离那个云海可能会最近，但就是会有1、2、3颗，就是稍微微被挡住。不得不说，它的风景真的很好。继续往下走呢，就是最恐怖的大魔王，好像很多人都转不太上来。就是营主是说，如果你
怕转不上来，就一定不要压到这个线，它都已经帮你画好了。你如果没有压到这个线的话，你就不会转不上来。好累哦，天哪，超斜的给你们看。我现在在浴室这里，它要这样子啊，好累。一区可能是唯一有树木遮挡的一区，看出去就是要从夹缝中看，但也挺美的。以上呢就是园林区介绍啦。我觉得除了 VIP 区，因为还有自己的专属的一层，然后但是它就里面是2人啊。另外一个我最喜欢的就是 D 区，我觉得很方便，而且 view 也还蛮美的。我呢现在在煮这个午餐，我们就是要吃这个面，然后它是常温保存，所以露营好朋友啊。好了，完成。然后我自己再加了菜跟那个虾仁，好吃哦，哥哥认证的美味。我们现在在夕阳前面烤地瓜，然后这位呢，他说他已经烤好了，地瓜开箱，希望是熟的。大概烤了30分钟。又没有人问你，这不是我们本频道的宗旨，教大家怎么 cooking 吗？啊，你这种爱吃地瓜，这样不 OK 耶。地瓜就是要吃黄的啊。紫地瓜不是你买的吗？我就问那个全联的店员啊，我问他说：“请问哪里有地瓜？”他就给我那边指一下，我就去买。哎呦，所以你现在推给全联队员，甩锅。我们就不说那个店员的名字是什么，我们给人家一点活路。还是黄地瓜比较好吃，而且是很多，好吃很多。我们现在呢要来看棒球了，中华队加油加油加油！中华队呢领先澳洲先得1分，让人开心。今年感觉你应该会生蛮多次的。我也这么觉得，我已经买了20公斤的木头了。他去年买了也是20公斤的木头，就有剩一半。我那个是前年买的。前年买的，用了大概2年了，我今年终于把它用完了。恭喜你！你这样真的很爽哎，爽爽的，用大荧幕看，超开心的啊！哎，不是看这个啦，是看那个棒球。这个是阿三爱看的啦。哥哥好吃吗？哥哥真的很喜欢番茄牛肉面。你要加菜啊？菜菜。加菜哦。对啊，你要加菜啊？别不要。不要。我以为你要加菜。经过了30分钟，我们把每一颗呢蒜头呢都烤得这么焦。我们就是米其林3星之取，是要谢谢他啦，就是让我学到一个新的煮法。对，谢喽，兄弟。自以为熟哎。下次你就再看我的频道，然后看可不可以有一些新的想法。对 ，OK 了，可以给你用。我和你是兄弟嘛。兄弟，你怎么记得兄弟？好烫。好生气了，一颗一颗剥，很多哎。而且我看它那个蒜头是整个直接裂开，然后在水里面直接就烂了。为什么你没有？到底为什么要一直拿我跟他比较呢？因为你致敬他啊。对，我是致敬的，但是可以不要一直拿我跟他比较。哦，好吧，毕竟他功成名就了，你。毕竟我还窝在这个小小的帐篷里面，等待出头天的一天啊。再撒上小脆面。中华队尝试把领先的优势再一次的扩大。什么意思？好像没什么感觉。我觉得是蒜头不够多吧，所以导致蒜味并没有很特别、很特殊、很突出。耶，4块保送，哦耶！耶！像我加了整整4颗蒜头还不够，可能也是我们选的方面的关系。因为那个海鲜味真的蛮浓的，就是感觉像白忙了一场。然后你刚刚傻傻的在那边烤蒜头，对，我烤蒜头就烤了30分钟哦，然后剥蒜头又剥了快10分钟哦。好吧，至少我们晚餐还蛮好吃的，虽然不是很特别啦。
阿三师傅又翻车一次，啊，煮泡面也翻车，怎么可能？不翻车啊！你有啊？只是没有蒜头味，为什么是一点都不翻车致敬款。怎样？你是吃过？你是吃过原款吗？是没有啦搞不好是没有啦搞不好它原本也没什么蒜头味哦。啊，我是被炒作出来的哦，我是不知道啦。啊，才怪，自己煮不出来，真的被说别人。太酸，酸民出现。真的。好了，我们要很认真、很认真的来帮中华队加油了！没错，中华队加油，前进东京！我觉得他爆米花应该会失败，晚上呢就会失败2样。啊，好险中华队是不会失败的。用2次失败换中华队成功手，来近一点，哔哩吧啦哔哩吧啦声音，但他没有蹦啊。这是爆米花的米汤。我的吃，哇塞，好像成功了哎！好吃好吃哎，很可以哎。可以画画，酷哦！我还以为是我眼瞎了，所以才会看到。我也看到了，看到很好画画了。 Good morning 啊！一早起床，前面就有云海在等我们，会不会太开心了？我一看到有云海，我就大叫说：“快来！”然后这位呢，他居然也起床了。嘿，没有化妆，不要这样。吃我最爱的麻辣四喜，麻辣四喜里面就有这些啊，肥肠什么之类的，然后它是常温保存，超级方便，很爱，非常爱。好啦，我们要离开了，要撤场了，然后刚刚都在忙，我们要前进东京，帮中华队加油！这么热血，刚刚立刻订了机票跟球票，没错，我爱台湾，台湾加油，台湾 No.1，台湾 No.1，台湾雄用。台湾雄用。喜欢这期影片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、打开小铃铛。我是小庆，我是阿三。我们是周2的晚上7点半上线，大家拜拜。